做跟圆通是听而不闻，对声音的内容不起作用，还是声音完全听不见？好，问得很好哦。这个周耳跟圆通啊，哦，各位前贤，我们要了解说这个哦，耳跟圆通是观世音菩萨的修持法门。那借着哦用耳根来修道。那刚才呢，我们也有提过，哎，说呢这个我们耳根听到的声音呐，它并没有哦接近我们的心跟身。那既然它没有哦接近心跟身呐，它是实以哦身心不能及的真心佛性。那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哦，借着哦我们那个耳根的修持，第一个一定要先分清楚耳朵的功能作用是听，耳朵的第二个功能作用是闻。那闻的时候啊，是我们听到声音加入我们的心意识，哦，就变成闻。啊，所以我们呢平常都用第二个了，哦，那个闻。那第三个哦叫闻性。那闻性哦，我们就是了解哦，那个听到声音的是谁，已经呢是进入佛性，进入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。所以我们在修持的时候啊，哎，我们不是说哦去分辨啊声音的内容，也不是把声音排斥，哦，去分辨声音的内容呢，哎，我们有讲说哦，这个历代祖师啊在讲烦恼即是菩提，因为烦恼是从生哦那个佛性本体生花，那生花烦恼，我们去回光返照看到它生花，那个啊是菩提。可是一旦已经进入生花烦恼的内容，那个就变成恶华，善恶的恶，恶华会因为那个恶华造业啊。所以我们用耳根圆通去听声音，去分别声音的内容，那变成呢进入第二个闻，不是闻性，这样懂意思吗？所以我们哦听到声音，那个能够听到声音的就是佛性啦，所以不哦不排斥，不排斥声音，可是也不进入声音的内容。可是我们要了解，听到声音呐、啊，就是听到声音哦，一定会知道它的内容。那这个知道，各位浅显，我们保持了了分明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了了分明是知道说话声音的内容，声音的内容知道，可是我们本身不参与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就是在尘不染尘，那在声音、啊、不染声音。假如说我们、哦、进入那个声音的内容去分辨，我们会有喜欢讨厌，那喜欢讨厌一产生、啊、又回到第二个闻的程度，就是加入心意识、啊、那加入心意识、哦、我们会造业。那假如说我们是用、哦、闻性 只放在能听声音的那个觉性上，那就正确了。这样有没有印象？有、哦、听到声音的内容、哦、了了分明，他、啊、不要进入，不要取舍啦，这样懂吗？有一点困难哦，因为我们都有时候会取舍、哦啊、就是、哦、尽量的去努力，所以我听到声音的那个就是我不生不灭的佛性，保持呢这样，你能够保持这样，哎，就正确了。那假如说我们哦进入内容了，哎，那就回归到第二个闻，啊，就会造业了。啊，造业那个不是我们哦要修哦那个修道学习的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哎，这个一定哦要透彻了解，做起来才不会偏呐。哦，我们要了解说。哦，离开身，离开心，那个觉啊，哎，了了分明啊，哦，对声音都了了分明啊，只要我不取舍，
重点啊就不取舍，一取舍叫染，我们感染尘垢了，已经完成的污垢哦，我们都感染。那我们不感染，知道不感染，不进入喜欢讨厌，安尼有了解不？还不了解？还有吗？好，破学中午学坐耳跟圆通约十五分钟，先听各方声音，做到进入快睡着，可是没有真正睡着状态。有回无故突然惊醒，还有一次依稀听见声音说保持清净本体。每次做耳跟圆通后精神饱满，请问破学这样做耳跟圆通是对的，是做对还是不对？大致的方向哦，哎是不错了。那因为努力做哦，就会马上有功效呈现啦。哦啊，所以在禅室啊，那个会有一个突然惊醒哈、哦，那个叫恍惚状态。恍惚啊，各位了解吗？恍惚状态。那恍惚状态哦，我们就是要知道我们在凡尘很清醒的时候啊。我们都会保持两边呐、啊，两边知道吗？善恶啊，嘿，两边啊，那个朦胧状态哦，就是要合成一体。所以我们哦，要见到那个佛菩萨显现给我们看，一定要在这一种状态，叫做朦胧状态，佛菩萨才会显现。你很清醒啊，你瞪着两只眼睛看。佛菩萨绝对不会呈现，所以那个、哦、是很好的一个前兆，能够朦胧，可是不能有意追求啦，有意追求、哦、会变有魔境出现、哦、让它自然就好、啊、能够、哦、你做到、哦、下坐就是不想做的时候会精神很饱满，那个正确啦啊，你就会觉得很疲累，那个就方法不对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、哦、只要我们有心做、啊、都会有功效出来。那对不对？你要赶快问问一些有经验的人、哦、只要他有经验，他会跟我们说，了解吗？还有没有？还有三分钟。好，请说。那我们在阿弥陀佛分析佛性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分析佛性本体的能力，慢慢就会发，就会被培养出来。那刚刚就是说，有时候我们预测到有一些事情的时候，请问这个时候该不该讲，会不会讲，这样会不会是有偏题？好，请坐。所以哈、哦，或许有啊，刚才有讲过，只要我们培养我们自己那一种哦不生不灭的真性佛性本体哦，一直培养。可是哈、哦，不要臆设，各位浅浅，不要臆设。臆设我要有哦第六感的，臆设我要有什么事情，那不可以哦。哦，那已经偏离了哦。哦，那个叫做幻也没有放下。不能臆设，那没有臆设的状态之下，有第六感来，那个才我们佛性本体的功能作用。那个啊，它已经啊接近了、啊、般若妙智慧，啊有般若妙智慧，它会呈现一些灵敏、不可思议的哦，那一些境，那一些话。那一些东西啊，还会呈现。这个时候哦，我们只有保持啊了了分明，不要哦参与啊，未使去介参详啊，懂意思吗？哦，不要参与，你知道就好。然后呢，你去体会你所一些灵感的跟现实的，它。相结合啊，有什么差别？哦，去体会。然后哦，最重要啊，就是不要炫耀，不要去哦去讲电，电工哦，你有功夫啊，因为我们周遭啊都有无形的东西啊，哦，魑魅魍魉、凶神恶煞，
然后幽冥鬼魂，他假如说听到我们有能耐，他会想要我们帮助他，所以这个时候、哦、被他一缠到了，我们就糟糕了，脱不了身了，那我们又帮不上忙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所以在那一种状态之下，我们就保持啊，哦，就是知道就好，你不要参与，哦，所有的那个灵敏的感觉一来，你也知道就好，然后呢，静观，静静的来观察，事情真的呈现的时候，跟你的预感有没有符合？哦，自己啊去体会，啊，它慢慢的、啊、会茁壮长大，哦，这个是一个初步的效验呐、啊，只是效验。哦啊、所以我们不要、哦、就住在那一些、啊、还没有呈现的虚幻的那个境的上面，这样了解吗？很重要哦，不能你预设立场，预设说我第六感要强了，不可以哦，那已经会偏了、哦、会走回头路。